要抓的海浪蟹找到了。不是我还没有长大。哦，那你爹呢？他在那个金什么？啊，我死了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怀旧服的猎人必须等级到10级，做了职业任务之后才可以驯服宝宝。驯魔篇任务会要求玩家驯服3只野兽，第一只是可怕的杂斑野猪，这种猪在剃刀林门口就有，数量众多。主要讲一下的是第二只海浪蟹，任务提示我们去海边，到海边会看到很多小海浪蟹，但这种并不符合要求，任务要玩家抓的是海浪蟹。这种蟹在森林村跟回音群岛中间的小岛附近，猎人可以通过追踪野兽来方便查找，但这里教大家一个小技巧，就是做一个红，星舰红。输入-TAR 海浪蟹，然后放到快捷键上，这样就不用肉眼去找，很容易也很快就找到，然后抓捕完成。第3只是硬甲蝎，剃刀林出门右拐比较好找。完成3次抓捕的猎人就可以去驯服自己喜欢的宝宝了。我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祝大家生活愉快，拜拜。